不要去。不要去，把通讯工具了啊！发电去了，哥，发电去了。我直接关了。站门中下头，站门中下头。拿铺盖把身上包起。不慌不慌，看儿是有几级。糟了，完了完了。全部都在后，听到没？嗯。不晓得有几级那个地震。重庆居然会地震。重庆本来是个震区，这是三峡大坝休息过后。个鸡巴。慢点，不要慌。来了。不要着急，现在不要跟任何人打电话。我是卷地震那些。我还以为你在那。我以为给他偷板凳。我以为偷椅子。好了样啊！问到牙可能有余震。不慌还得头。我他妈，前段时间呢，妈都在说不晓得房子椅子袜子得偷，我们还说是不是哪个工地啊在放炮？你听到没？闹起来了。不要去，不要去，不要去，还得偷。还得偷，不要去。哪回事？下面的人都不晓得，你看那些打球的。哪回事啊？先下去，先下去。先下去看一下水去。下。你确定了？你这里站起来对吧？把屋头东西捡下来。那个都震落了。那个平房起。不然落下来打到人了。那些东西都平房起。还是好事。那个偷得那个狠呐！哎，全部都出来了。呀，那个地震。